受重庆市巫溪县尖山镇川山村村支两委之邀，公益为他们探索洞穴水源。原本还能勉强供应饮水的水源突然消失，他们流向了哪里？而水牛之源来自何处？是否能在山下开凿取水洞道，解决当地饮水难问题？跟随我的镜头，深入树井溶洞数小时，查明水质源头及消失方向。我现在来到了这个洞口的位置，这边能够看到这个水管啊，他们就是在这里面拉这个水，作为饮用水。因为现在这个季节呢，这个饮水啊断流了，没有水了，我们要陪同村支书一起到这个洞穴里面去寻找这个水源。因为这个地方呢，他们当年来过，做的这种梯子，我们就不用开线了，直接下葬。这边呢就是这种铁的梯子，用钢条做的。上方呢就是这个洞口，一个竖井下来，大概20多米之后呢，就开始横着进去了。这边是洞口，这边分为了一个向下的一个洞道。看一下这边，看一下这个水啊，能不能给村民带来更好的一个饮用水资源。水呢，目前是有的，但是就是说这个水啊比较小，它可能说从那个下面了漏掉了。看一下这个下方啊，能够到什么位置？哇，这里有一根小的阴沉木，这边这个洞道呢，水源还是挺多的，这里面依然有钩虾，很多这种钩虾呀，很小的。这个地方跟红石洞啊有点雷同，石头呈红色。这边呢是一个水潭，这里的水呢水质还是比较好，这里面有很多这种小的钩虾还在游动。我们往这边走，看一下这个位置了，能不能在前面开一个口子，直接把这个水啊从前面的位置引过去。这边出现了很多这种叠潭，就是这种像云盆一样的，非常的漂亮。继续看前面，这个水到底从什么地方出来了？这边呢非常大的一个水潭，作为当地的一个饮用水的话是基本上足够，但是他们的水管呢是向上游走的，那边的水呢可能没有这边集中啊，我们要想办法从前面到时候开一个孔进来，才能把这个水集中的作为饮用水。一不小心直接跌到那个水里面来了，这边呢还发现了这种碗的碎片，既然已经下水了，那就下水吧，本身不想把身上打湿的。这边都是这种叠潭式的水潭，因为他们的管道是在上游，所以说下游我踩这种水的话也是没有任何污染的。这边的水流量就变得很小了，这边洞道呢开始变得很窄了。看一下这边呢到底有多深呢，这是下游的一个位置，洞道开始变得非常的扁窄，到达这个位置之后呢就没办法继续深入了。这边就是一个典型的洞口，这边就完全成了为了一个小水洞道，没有其他洞道了。我们现在开始水漂走上游，这边呢都是这种啊蝶形的水潭，相当于云盆石一样的。看一下，这边也是一个小蝶潭。目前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呢，它的水源呢是在这个裂缝的位置来了一股水源，然后它的主洞道上游呢，我们现在是回到了上游啊，主洞道的上游呢在这边，我们要到上游的位置去看一下这边有没有更大的水源。这是上游洞道，明显有风的感觉。我们现在是沿着这个水管再往上游走，在这个位置呢出现了两个洞道，这边是右边的一个洞道，它是干洞道，这是左边的一个洞道，左边的洞道是他们主要饮水的水管的布局的一个洞道。我们先走一下这边，看一下更深入的位置是否怎样的情况啊。这个里面呢跟我之前的一期视频红石洞的视频呢里面的石质有点类似，都是红色的石。哇，这边有个叠潭，这下面是一个非常
顽固的石头。在这个位置呢，没有流水下来，就说明了上方确实已经干涸了，没有水了。在这个洞壁边上都有这种纹路，非常清晰的纹路。这种像脚板印一样的，哇！其中呢有三根水管的采水源头就在这个地方。这里现在是一个小水潭，没有多余的水，没有流水进入的话，饮水的话是很大一个问题。然后这边呢还有三根管道，它是向内部延伸的。我们继续追溯一下这个源头。这边呢就是一个完全纯干的一个洞道了，但是能够感觉到一点风啊。但是这里还有水管，应该前面还有更大的水潭，否则的话他们不会把水管放在这个干洞道里面来。我们继续往里面走。这个位置呢出现一个很大的裂缝，可能说这个水啊就是这个裂缝啊流到下游去了。我们继续往前面走，这边还有管道的位置，这边已经干涸了，没有水了。在这个位置呢出现一根钟乳石，非常的细长。这边呢出现一个向上的洞道，也是一个干洞道。看这边的洞道，这个岔洞啊非常的多。这个洞道呢应该是没有水的。这边呢就是一个肥水湾，长大水的时候呢可能说这里面是有水的。我们退回去走主路道，沿着他们布置水管的位置继续深入。我的全身呢已经打湿了，这里面呢非常的冰凉。他们请到我寻找这个水源呢，必须义不容辞的继续深入向前。这边是其中的一个水管的水源头，前面还有三根水管。看一下他们这个饮水到底从什么地方开始起源的。这边又发现了一个水源的水管的源头，用这种铁的做一个过滤网，前面还有两根水管。我们再往前面走一下，这边呢又有一个，又出现了一个水管的源头，还有一根管子继续在深入。这个洞道呢开始变得非常的扁窄了，非常难以前进。当年他们为了这个引水工程啊，在这里用水泥沙子做了一个堤坝。这边应该原来是一个大水潭，但这里已经干掉了，一点水都没有了。我们再往前面走，看有没有更大的水潭啊。在水里面发现了一只螃蟹，我把镜头伸进去给大家看一下。我看一下这边，这边是个干洞道，看这边有没有深度啊。这边是通的，哦，这里是一个盲洞穴，这边是通的。大哥厉害，这一缩就进去了。这里面又有水了，这个水潭挺深的。哇，大哥直接匍匐前进了，我们也要继续往里面走。这个位置呢比较扁窄，完全靠这样爬进去。哎呀！这里有个碗的残片，还有花纹，不知道这个洞道通向什么地方。既然能冲进来这种人类生活过的那种陶瓷片啊。这边呢出现了很多的这种叠潭，上来之后呢开始又有水源了，非常清澈的水。这里应该有一个水源，这边出现了很多这种鹅卵石，我们要继续向更深的地方前进看一下。这边又出现了这种大的水潭，中途有一段是干涸的一个河床，我们继续往前面走看一下。爬了一段扁直的道路之后呢，来到这个地方呢，豁然开朗，突然变大了。我们可以完全的直立行走，向这个更深处，看这个水源呢到底是从什么地方流过来的。这边呢出现一根很漂亮的钟乳石，细长的。我们也不知道进来到底有多远了，
还在继续深入，是当地的一位大哥带路，村支书他们已经不行了，半路已经回撤了，我们还在继续深入的向里面走。这里面呢，应该是有与哪一个河道啊相通，否则的话不会有一些碗片啊那些小的垃圾冲到这个里面来。这边这个位置呢，出现了这种小的叠毯云盆，里面是有水的，哇，非常的纹路啊，非常的清晰，也很漂亮，像龙脉龙纹一样的呈暗黄色。这里是一个在河床干河床的中间呢，有一个直立的钟乳石，这个非常的漂亮。这边呢，完全就是一个干洞道，没有任何的水流了，就是一个小河床。我们再接着往前面走，看一下这个地方呢，能碰到什么地方。哇，还可以深入九弯十八拐，不知道它能通向什么地方。这是我这脚踩的油门啊？不是，那是底的水。我还以为我发现了骨头嘞，这个是鹅卵石。出井吗？下去之后又往上面走了，这边有个裂缝，我们走下这边。这边呢是一个更大的洞道，我们找到了这个水的源头，就在这个上方是一个裂缝，有可能说它是与地面相通的，就是这个地方滴水下来，干涸的时间比较长啊，把这个水源呢变得很小了，就是说雨水平缓的时候呢，这里的水流量应该是很大的。这是上面一个裂缝，我们再看一下主洞道，这边出现了一个小树井，我们看一下有多深啊，不是很深。我们走这个洞大洞道吧，大哥他说前面那个洞道还非常的大巨大，我们往里面走。这边的洞道呢开始变得变小了，我们接着往前面探索，小型碳酸钙形成的这种小云盆，踩上去啊嘎巴脆。这个石头有造型，这边依然是这种直立的钟乳石，开始出现这种上下连接的，我感觉是不是完了。这个洞到底有多深呢、啊、我的个天，这个洞到了还非常的幽深呢、啊，现在它的水原来又朝这个方向流了一部分，我们还在继续往前面探索，看下前面还有多深。我们已经忘了到底进来多深了，至少也有好几公里了吧。这边应该是一个入水口，被这种石头啊完全填塞了。看下这边，这边呢就是一个小的洞道，我们已经钻不进去了，这个洞穴我们已经干到底了。它的水原来是从我们刚刚去的那个岔道里面啊直接进入的，这个你看好窄，谁的身体能钻得进去吗？我们开始回撤。关于这个洞穴呢，我们两个人呢已经探索到底，进来还是特别的深，因为这个洞穴呢没有名字。我们在视频的结尾啊，因为这里当地的村支书啊和一些当地的村民在这里面为当地的村民解决这个饮水的问题，那么我在这里呢暂时给它取一个名字叫思源洞，希望这些饮用这个洞穴里面水的这些村民呢不要忘记这些为了你们寻找饮水的那些村民为你们付出了很大的代价，怀着一颗感恩的心去感激那些帮助过你们的人。这期视频呢我们就拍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关注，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